心神，好久不见。是啊，好久了。这次模拟考阿哲又考这么好啊，能稳进京大了吧？完蛋，又比阿哲低了40多分。怎么了心神？对了，我记得你也要考京大对吧？没，我才没说。我还有没有机会和他一起上京大呢？喏，我的数学笔记借你了。哇，常做的那些题型我都有标记。谢啦，不管怎样先努力再说。不对阿哲，你之前不是从来不做笔记的吗？简单的当然不用记，但那家伙总是做错，我得帮他整理一下错题。这个分数应该能和阿哲一起上京大了吧？哎，难道说一切都是我的一厢情愿吗？所以你为什么微信来黑我？我当时考砸了，上不了京大，也不能再做你同学了，所以我以这样可笑的理由和你错过了这么多年。那你现在还单身吗？哎，我们错过了那么多年，可不可以不要再错过了？